跨年档2部爱情电影，一部是一闪一闪亮星星，另外一部就是《非诚勿扰3》。截止到1月8日，一闪一闪亮星星的电影票房已经到达6.6亿，而《非诚勿扰3》则还不到8000万票房，被一闪一闪亮星星远远甩在身后。现在我们说回电影，真没想到《非诚勿扰》竟然拍到了第3部，不知不觉，距离第一部《非诚勿扰》已经过去15年了。看第一部电影的小伙伴，可能已经从少年变为青年，从青年变为中年，人生经历、境遇已经发生了很大改变。这部电影将故事背景放在了未来的2031年，在2031年，由葛优饰演的秦奋已经70岁了。秦奋已经结婚10年，然而他并没有见过他的妻子几面。他的妻子是舒淇饰演的笑笑，笑笑在和秦奋刚结婚的时候，就去了世界环保组织，这一走就再没回来，留下秦奋一个人。这么造也不是个事儿。这个时候，刘范伟饰演的老范发明了一款智能机器人，这个机器人可就厉害了，不仅会加字音让你心碎，还会各种各样的土味情话。都是兄弟，老范不忍心让秦奋一个人继续生活，于是他依据笑笑的样貌，给秦奋定制了一款笑笑牌机器人。原本是秦奋和机器人笑笑的愉快时光，没想到真人笑笑回来之后，打破了原有的宁静。秦奋嫌机器人笑笑太过于听话，和原本自己认识的笑笑不一样。他找到老范，让老范给他修改机器人笑笑的设定。结果呢，老范并没有修改机器人笑笑的设定，而是让真人笑笑直接取代了机器人笑笑。于是真人笑笑就和秦奋开始了新的相处。秦奋在相处的过程中还感慨，这个笑笑简直和真人是一模一样。电影的最后，秦奋真的动情了。此时的笑笑故意问秦奋，如果真人笑笑回来了怎么办？你要我还是要他？爱我还是爱他？秦奋开玩笑的说，还能怎么办？3个人一起过呗，还得是个大爷，这种事想想就行了，哪能真的说出来？之后，真人笑笑又故意安排了一个机器人笑笑过来冒充他，假装他回来了。秦奋这时候还嫌弃回来的这个笑笑有点显老，他要的那个笑笑是年轻貌美的笑笑。在后面的故事就是真人笑笑和机器人笑笑2个女人为了秦奋而用尽绝招，争宠的故事。看完电影，我想简单说一下自己的看法。网上对这部电影的评价可谓是差评多于好评。我不是刻意洗白，而是看完这部电影，给我的感觉仿佛是做个一个梦。整部电影是他在向牵挂的爱人、朋友告别，而冯小刚也利用这部电影，给《非诚勿扰》系列电影画上了一个句号，向观众告别。这次被葛优大叔的魅力所吸引，在年轻的时候总是被身边的花花世界所吸引，那个时候的我总会把一时的迷恋当成永恒的真爱。然而岁月悄悄流转，你慢慢的遇到了像秦奋这样人，可能他在刚开始不会吸引你的注意，经过慢慢的相处，你会了解到他的内在品质。他可能外表并不出众，但是他身上散发的专一、真诚、善良的品质，他对爱人的态度让你感受到一种可爱又笨拙的真诚。他不善于言辞，却用行动表达出对你无微不至的关怀。每当你遇到阴难，他总是默默的支持着你，为你排忧解难。他的专一让你感受到一份安心，仿佛世界再大也找不到比他更值得依靠的人。想想在《非诚勿扰》第1部中的奇葩经历，秦奋相亲时遇到许许多多奇奇怪怪的人，有的推销目的，有的爱在断背山，有的奉子成婚，有的无故性冷淡。但是你会发现，无论遇到的相亲对象多么奇葩，秦奋总是能保持基本的尊重。他的眼睛透着真心诚意的热情，这种热情是由内而外的。舒淇和葛优的对手戏还是那么精彩，舒淇这次一人分饰2角，让2个人的戏变成了3个人的戏，显得更加幽默十足。那种不吵不闹打趣逗闷儿，实在太舒服了。在电影的后半段，当秦奋刚刚开始对机器人笑笑动情时，真人笑笑回来了。冯小刚视角一转，抛给观众一个问题，一个简单又复杂的问题：在你的生命里，完美的 AI 恋人和真实的恋人，你会选择谁？泰奋身体力行地给出一个极为朴素的答案：我爱的是笑笑。看完电影，身边不少观众都在讨论，最后离开的笑笑是真笑笑还是假笑笑？我觉得离开的是假笑笑，因为真笑笑才会关心秦奋的健康，假笑笑只是在完成程序给自己下达的任务。第1部的《非诚勿扰》让我们相信了缘分，第2部的《非诚勿扰》让我们相信了爱情，第3部则是让我相信了婚姻。现在想起来，那个时代的电影和看电影的我们多么单纯啊！你可以相信一个演员的演技，你可以相信一个导演的初心，你会为了一个求而不得的爱情故事而泪流满面。最开始看第1部觉得是一部荒诞的爱情喜剧，到了第2部则是满足我对于面朝大海春暖花开这样理想居所和美好爱情的悲喜剧。到后来慢慢大了，也看清了很多台词，处分表现出来的实则是真性情。笑笑对秦奋的爱是越来越深厚的，每重温一遍，除了让我会心一笑，
留给我更多的是对婚恋观和生死观的更深层次的思考。随着《非诚勿扰》第3部的到来，我也从猛界的高中生变成了一个大叔。还好冯小车爱念旧，让皱愤和笑笑再爱一把，也让我们再笑一把。可我却笑着笑着就哭了。第3部的故事让我太有共鸣了，也让观众在这笑中看见自己的爱情和人生，笑泪齐飞。这样的水准说明了冯小刚导演在商业性、艺术性和群众口碑的把控上展现了大师级的功力。非常开心在23年的跨年档看了最后一部《非诚勿扰》，我的青春也就此告别过。